温哥华美生活 ，Hello 大家 ，Hello 大家，今天继续洛杉矶与温哥华相爱相杀的故事。今天咱就聊聊住房。哎呀，说到重中之重了，房子是所有这个华人都喜欢的事儿，是吧？我看无论是洛杉矶、温哥华，去哪儿都在聊这件事儿。哎，今天我就想说说哈，比如说像拿我家的这个房子哈，我们的房子呢位于白石南素里的这个地块，对。然后我的同学家呢，他家的位置呢是在洛杉矶，然后呢，离帕萨迪纳比较近。对，其实这两个位置呢，其实还有点共通之处，是吧？这个它既都不是在市中心，都不是在当趟，然后呢，也又都相对比较方便。像我们家在这个白石南素里呢，无论是到这个宇宙的中心列治文，半个小时，到去当趟呢四五十分钟，是吧？然后去那个四通八达，都是高速公路比较方便。然后呢，像那个像说的这个帕萨迪纳，他同学这个房子呢，也是他离这个华人区很近，对，交通方便，买东西方便，离当趟呢差不多也得开车有个三四十分钟。没有三四十分钟吧？有三十分钟，二三十分钟。堵车，洛杉矶堵车，也是。它是绕来绕去，不像在温哥华这边，从白石南素里去那边是一条高速直通。对，因为我们在这个旅行的过程当中啊，嗯，主要是李健在开车，嗯，所以他对这个距离的他的感觉是比较准确的。我感觉最明显的就是洛杉矶的堵车呀，嗯，是距离没多远的，他能堵来堵去的，所以说他的位置我觉得是还有相近之处，是吧？嗯，然后呢，从说说价格吧，价格对吧？价格，我们这个房子呢，我们大概是地是10000尺，然后房屋呢是4000多尺。您给多少钱？对，那就是按照市场的这个价格呢，目前就我家这套房子大概是在250到300万加币这样的。哎呀，暴露隐私了。那说说他们家那房子，他们家呢是300多万美金啊。嗯，这个哎，300多万比咱家贵啊。对呀，它贵在哪儿了呢？因为它房子比较新啊，而且还有个特别大的泳池。嗯嗯，对，差不多。如果是在这个，因为我们家这个房子，它这个区域，如果是那么大的新的房子，应该价格跟它是，嗯，差不多的。对，嗯，其实所以我们后来分析了一下哈，嗯，就是从位置啊，嗯，包括就是房型啊，嗯，然后这些各种条件呢，嗯，其实对于这样的一个档位的这个房子来说，嗯，其实温哥华跟洛杉矶其实区别不是特别大。对，它占地面积这两套房子是差不多的，它那个房子新大一些，嗯，它那有一个泳池，这在洛杉矶很好，可以一年四季都能用。嗯，但是我们家这房虽然房子稍微旧一点，房子也没它那个大，嗯，但是我们耗尽的是一个高尔夫球场，是这边非常好的一个球场，而且我们这个社区是非常有名的一个很美的社区，所以呢，整体价格就是这个叫做什么呢？就是普通的中产阶级的家庭的房子，温哥华和洛杉矶是可以差不多的，差不太多，是吧？对。差不太多，那但人家是在大城市啊，洛杉矶是大城市，嗯，温哥华呢只是宜居的城市，是吧？那宜居城市的房子不是应该更贵吗？哎，宜居的城市，咱们说一下这个宜居城市最贵的房子吧。嗯，我们之前节目当中其实给大家介绍，嗯，就是 Lululemon 老板他的房子呢，就是位于温西的海边，这个望海的豪宅。我们之前偷拍过一回，嗯，啊，您有兴趣可以往前翻一翻。对，他那房子这两年的评估价呢，其实才7000多万加币，才7000多万加币，我都受不了的，才7000多万加币。关键就是跟洛杉矶的这个豪宅比啊，嗯，这洛杉矶有个豪宅呢，它的名字叫 The One。就这个房子你知道它多少钱吗？2.95亿。 The One 就是一号。对，好吧，你知道厉害吧？真贵真贵真贵，美金。对呀，2.95亿美金，那顶咱 Lululemon 老板这房子顶4个多。对呀，那有点过分，凭啥？所以说呢，因为洛杉矶这个地方啊，它是体育明星啊，娱乐明星啊，嗯，包括现在这个互联网的这些新贵们，嗯，他们在那聚集的地方，就有钱人多。对呀，啊，有钱人多。我一直说温哥华有钱人多吗？温哥华有钱人多，但是跟洛杉矶比的话，它不是一个概念。因为总体人数也少，对，而且呢，温哥华有钱人很多呢，嗯，有一些是 old money， 或者是有一些是就待着这个养老啦什么的。嗯，但洛杉矶的有钱人全是正当红，对，是啊，正当红的人都攒在那儿，让钱变得更有钱的一帮人。对，嗯，咱说这个 The One 吧，嗯，它是位于洛杉矶呢一个就是最贵的一个富人区，比弗利啊。哎，洛杉矶有几个贵，就是怎么说呢，富豪们特别喜爱的一个聚集的几个区域，我就知道比弗利山，我就知道比弗利，还有呢，然后还有就是莱尔，
莱尔是哪儿？莱尔就是我现在说的这个、嗯、The One 的这个，它也是位于洛杉矶的西部。嗯啊，这是一个富人区。这个一号就在那儿。对，还有一个区叫霍姆比区。哎呀，所以这个区呢也是顶级富豪聚集的区。这如数家珍的，这家伙不知道以为你是卖洛杉矶房子的高端中介呢，实际上他是天天看着高端中介的节目。对，因为我喜欢房子嘛、嗯、所有关于房子的就是在哪儿啊，地块啊，这个房子的构造啊、嗯、然后里边的这个就是室内设计啊，包括里边的一些 home staging 啊，这些都是我特别喜欢的。那天天没事就看那个奈飞上有个节目叫什么来着，嗯，就是买整天卖那些这个洛杉矶的豪宅，洛杉矶的豪宅一个真人秀，然后一帮这个帅哥靓女坐在一办公室里，整天看着也不像正经上班的，然后来的全是特有钱的客户，对，然后穿着大裙子带着客户去看房子，卖出去以后就各种派对，是吧？就是这么个纸醉金迷的节目是他的最爱。对，因为我喜欢看所有关于美的东西嘛。嗯、好吧，关于贵的东西。其实洛杉矶啊，除了我刚才说这些、嗯、这三个顶级富豪住的区，嗯、实际上像在这个曼哈顿海滩，我们也去那玩过嘛。嗯、其实那周围，对，那也是就是一些富人比较喜欢的区，啊、还有马里布也是一些明星特别喜欢的区。好、啊，回来说这个最贵这个2.9亿的这个一号，这个 The One。对。这个呀，它占地，一个是它占地面积大、嗯、还有你知道这个房产、嗯、它有21间卧室，嗯，42间浴室，这平均一人俩浴室啊。啊，对呀、啊，这个浴室啊，包括就是那个卫生间呐、啊，这有钱人他就他比卧室还多、嗯。有钱人就是爱干净。对，当时就我们在聊天的时候，就是麦子也在、嗯，然后我们就说这个房产呢、啊，就是、嗯、越贵的豪宅呀，这个它的这个卫生间呐、啊嗯、浴室啊就特别多。麦子就不理解说为什么呢、嗯？后来我们就说你想一想啊、嗯，就是每个人如果有一个卫生间，你用起来是不是方便呐、啊嗯？能够提升你的生活质量，嗯、包括客人来呀，是吧？有自己的专属的浴室卫生间，所以你的生活品质是不一样。没错，一人俩卫生间是吧？这个洗完澡、嗯、先不用，等它晾干了、嗯、先用那个。嗯、你看那个 Lululemon 老板那个，他是在、嗯、温哥华最贵的豪宅了，他也就才7间卧室和7间卫生间。好吧，咱就比卫生间吧。那天呢，我们说这个事儿以后，跟麦子说以后，我说：“哎呀，你爹未来的梦想就是。”一室一厅一厨七卫，一天不重样的有一个厕所可以上啊。然后麦特为了这个目标好好打球，好好努力。好吧，期望你的梦想早日实现哈。好吧，一卧七卫、嗯。这个当然了，这就是啊，大家就是逗着玩开玩笑。实际上呢，我发现这个洛杉矶跟温哥华这两个城市的房子还是有一定的特点的，嗯、就是普通人居住的或者中产居住的房子的价格实际上相差并不是很大，对，同样是两三百万美金或者两三百万加币都能买到还不错的区域、嗯、还不错的房子，是吧？但是呢，不得不说，人家大城市这个顶级富豪贵的房子还是要更多一些，嗯，贵有贵的道理、嗯。那其实对于老百姓来说呢，嗯、我觉得要说宜居的话，其实温哥华确实还是比较宜居的。对、嗯，一个是房价没那么贵哈、嗯，还有这个气候呢也相对非常的温润。它为什么那么贵呢？就是因为那些人还要挣钱，还要在那边继续努力，嗯、都是现挣现花的，对，所以他的钱流动的也大。对，在温哥华，好多人可能就在这儿就是养下来了，相当于是。没错，就像我们这样，虽然不是富豪，是吧？但是在温哥华生活的很幸福，心里像富豪一样就行吧，卫生间也够使了。好吧，还是早日实现，以我七位的梦想。嗯，好。感谢大家支持，然后呢，今天就到这儿，下次继续给大家比拼这两个城市，温哥华与洛杉矶，两个华人最中意的城市的优劣大对比拼，下次再见，拜拜。好吧，记得关注、转发、点赞，谢谢，拜拜。